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探索日记，我是毛里。今天我们不做咸蛋黄了，反而用加倍的蛋黄当强力粘合剂，做一款外皮酥软、内心嫩滑的超级香肉。它叫桂花肉，但此花不开在枝头，而是在味蕾绽放它的香气。我们一起看看怎么做吧。首先，取2个蛋黄打散，加入50克中筋面粉。再加红薯淀粉40克，红薯淀粉粘度高，适合挂糊，油炸之后外酥内软，很适合今天的主题。没有的话，用其他淀粉代替也可以。这时我们再加入1个全蛋，把粉搅匀备用。并不是所有的炸肉都叫桂花肉，桂花肉首选用梅花肉。梅花肉其实就是猪的上肩肉，猪行走时会运动到这个部位，因此它的肉质鲜嫩肥美。好了，我们把肉切成薄片，横切面瘦肉占90%，期间细细的肥肉丝纵横交错，所以吃的时候特别嫩而且香，还不油腻。说到这儿，是不是大家的口水都要流下来了？先别急，今天我们用这么好吃的原料肉来做更香的桂花肉，那真是美上加美了。这时候加入2克盐打底，再加入料酒抓匀。这时我们准备要挂面糊了，所以先把这个面糊给抓一下，重新把它抓熟了。面粉比淀粉吸水性强，但容易表面粗糙。加入淀粉可以中和面粉中的面筋，炸后更加松脆细腻。因为加入了淀粉，所以我们也不是太害怕面粉起筋。这时我们检查一下，碗的底部没有多余的面粉，都挂在肉上了。这时候手上真像是抹了胶水，但这就是我们要的效果，能粘住我们的手，同样能挂住肉。摆脱了黏黏的面粉之后，下面的工作就变得轻松许多。桂花肉另一个特点是大量葱花，经过油炸，神似桂花。最主要的还是加入葱花之后的那股葱油香，不亚于在吃有肉版的葱油饼。葱放入的时机有讲究，必须留到最后才放，否则会腌出水，就不美了。以前桂花肉是一道宴席菜，可想而知它也是快手菜。然而普通家庭却不是每天都能做的，原因就在于要起油锅，会耗费较多的油。那么我们今天尝试通过小锅生油的方式，最小化用油，看看效果。和煎牛排不同，桂花肉是轻量级肉菜，所以采用拉高油温，再调低油温，最后再拉高油温，短时快炸的方式。如果手脚麻利一点，从切肉到上桌也就1刻钟的时间。今天我们使用复炸，也就是炸2次的方法。复炸的优点，一是第一遍低温断生，2是分2步走，会更加用心看着火，保证不焦，开个玩笑啦。第2个优点是高温短时过油，会让表面酥脆。至于是否也能逼出第1次炸时吸入的油，我们姑且信其有吧。看着这个肉片面糊，说实话，毛里之前尝试了几次桂花肉，都不能复刻记忆中的感觉。原因就在于现在的大家过着大口吃肉的日子，忘了当年的祖先在发明这道菜的时候，也许是偶尔才可以畅快吃肉。肉和钱一样，都是省着花的。试想穷苦人家把仅有的肉分成薄片，裹在面粉、鸡蛋和葱花之中，给孩子过节般的享受。运气好的能吃到有肉的面糊，大部分时间可能只是在吃面糊而已。肉是众星捧月一样的珍贵，这样反而可以很自然的在油锅中翻滚出最漂亮的桂花造型。如果敷的流油，大量用肉，其结果就变得像椒盐排条一样，倒是失去了做桂花肉的雅兴。所以这版桂花肉，毛里刻意调低了肉的比例，放大了粉类和蛋糊的比例。虽然没有大朵桂花，也能做到神似，也依稀回想起小时候第1次吃桂花肉的惊喜。这版桂花肉的口感酥香软嫩，如果想要更香脆的口感，可尝试用面粉和淀粉2:1的比例去调制，1碟椒盐，1碟醋，惬意的和家人分享着桂花肉，夫复何求。